今天要为大家介绍 JM 的防晒喷雾真假货。那从外观看来呢，其实差不多，那唯一比较明显的地方是上方的那个 QR code 的部分，其实差别就非常的明显。那我们就直接先开启扫描，那可以看到它是很明确的带到正品的页面这个网站。再来是扫描假货的部分，它的贴纸其实很明显做的蛮粗糙的。然后扫描之后呢，它会带入一个大陆网站，就不是正品的那个网站这样子。超瞎的，带入一个大陆网站，做仿冒也做不好。再来，我们是一刀未剪的开箱，那就快速带过给大家看，都是一刀未剪的。两边的贴纸比对之下呢，正品的这一张贴纸是印刷非常清楚的，那仿冒品这一张贴纸是非常的模糊，然后它黑色那一块是完全不能扫描的，就是一个印黑黑的东西在那边而已。可以拿一个磁铁在那个标签的背后做晃动，那如果是正品的话会有细细的条纹出现，那假货则是没有。如果就单瓶身来看其实是看不出来，那两个比较之下才会比较明显。如果是正货这一瓶，它的颜色会比较深，那假货这一瓶它的颜色会比较浅，可以看那个瓶身的部分。那其实字体印刷真的看不出来，要两个一起比对才会比较明显。那正货的部分字体会比较清楚，也会比较粗，那假货的字体会比较细一点。大家买回家的时候盒子一定是丢光光了，那也没有办法比对，那最直接的方式就是直接喷。其实非常明显，把你家中那一只拿出来喷吧。正货是雾花状，那假货是水水状。那比较质地之下呢，正货不会黏，它就是会均匀的散开。假货的话呢，喷起来就是会像水水粘稠状，然后会很快就滴落这样子。然后瓶盖部分呢，假货的压头有一个三角形的箭头符号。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追踪并留言咯，也请大家找信任的代购购买。